是其实我有秘密任务，但是其实我自己不知道。我是已经过了一半时候 ，Rain 跟我说：“杰林，你有秘密任务，你是不是忘记了？”我才知道，哦，原来是我，是不是？我以为是他们要弄我，结果不是，是我要弄他们。那到底我完成了几个目标？我们来看一下。还有自卡。给 Ruby 吃，并且在十秒内吃完，有三次，但是我以为只有一次，啊，所以我只给他吃了一个。应该大家很明显可以发现，我只给他一次过。嗯，然后让 Sandy 不吃东西连续十分钟，这个达成了。哎，嗯，然后再来是秘境探险，达到下一张也刚好就是可能前面那一张过了一半，嗯，然后接着 Sandy， 然后刚好就过了一半。嗯，然后我准非常准时进广告，这个倒是蛮厉害的。而且我一直按，然后我在按手机，一直按，一直按，一直按，然后你在看秒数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在看那个分，到二十五分的时候，我开始就在心里 算。我想说，哇，你怎么那么快就赶快把他叫回来了？刚好，因为我一直在想说剧情一定要告到一个段落才能刚好，他就嗯哼了啊，刚好切到重点画面，他就轻轻了，那就刚好可以切掉，太强。然后让康宁尖叫，是因为我觉得他的声音受伤，就觉得就不要，但是我不晓得他后来自己尖叫了，因为那个他轻轻的轻轻就激动，轻轻的时候他就激动就叫了，然后。然后这个东西是就是观众有赌注，然后赌对我达成几项任务的人，他们就有机会可以获得我们麦卡贝的头图，就是聊天室的头图。是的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要把它抽出来。好，我们直接开启我们的画面让大家看一下。好，饼干太多了吧？这个，嗯嗯。好，现在呢，马上来抓留言。OK， 抽出来了。哎，你们这是花钱的吗？免费的。哦，免费的。有一个是花钱，沙发抽外挂。马上抽，来了，这个出来了。放大一点，看你。好 ，Ctrl 加滚轮。滚。这样好像骂了女朋友。追勾。好，所以抽到的这位观众的名字是 S Z G O。恭喜 S Z G O。恭喜！恭喜你可以获得麦卡贝的头图。哎，这样人家聊天室就更便宜。酷炫，更什么？酷炫，酷炫，更下趴。对啊，就是有一个荣耀感，毕竟它还是靠猜的，不是靠花钱。哎，对对对，特殊头图，好不好？对的。好，那这一趴我们要来就是玩我画画超强，然后请你来猜。好，就是呢，画画传情啊，我们之前玩过了。对。对，然后呢，我真的不会画画。好，你好像蛮会画。我还 OK， 还不错，应该还蛮会画画的吧。我觉得这个是重，我觉得这个游戏的重点在于不是说你画画厉不厉害，是你能不能表达那个意思，短短的时间之内，然后用简单的图案去表示出你想要传达的意思。像我画画也都很烂，我美术从来没有超过乙的啊。哦，对啊，你是用甲乙丙？对啊，那年代比较以前啊，我都我没有，我都用分数哎，我们也是分数啊，你也是用分数，对啊，只有我国小还是用什么？你国小读哪个县市？在台北市啊，内湖的吗？对啊，真的，真的吗？对啊，还是那种白色成绩单，然后那不是每一次放假那个放暑假寒假之前都会发一个那个，我这都是分数哎，分数啊，我用分数，我是用甲乙丙，我们学校比较老派啊，好不好？哎，以前都用分数，然后我都那个哎，就是怕被爸爸打，然后我就会用立可白，然后把那个分数涂掉，然后用手去戳那个白子，让它没有那么死白。然后戳之后，然后因为印出来是灰黑色，然后用那个自动铅，不要学哦，自动圆铅笔，然后就慢慢一步一步画上去，然后再用那个指印这样一直这样，就变很自然哦。你也太厉害了吧，小小年纪就会。就会伪造文书，这才不是什么伪造文书嘞！拜托，这是为了让爸爸妈妈开心，好好的过日子。结果现在不要让他担心，所以我才并不能学这些技能，好不好？现在小朋友成绩单是不是用 email 寄啊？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有可能，好像有哎。现在云端，然后现在如果有还有在念国中国小的观众的话。在聊天室讲一下，你们是不是现在都用 email 在收成绩单？我觉得你这样要闪就很难闪。你刚才说打，以前都可以，老师直接传赖给爸爸。对对对，好恐怖，直接丢。我觉得现在小朋友反而比较可怜，没得躲。对
真的，但是他们现在课业比我们以前重很多啊，辛苦哎、欸，现在小朋友辛苦你们了。对啊，长大之后一定要出人头地，不要干坏事好吗？欸、不要浪费爸爸妈妈钱给你们去念好书，结果就是出来然后变不孝子。对，好，马上来进入第一题。好，第一题是谁出？我出啊！谁画啊？你要自己出吗？我们这样画过去是。好，那你先画。那闭上眼睛，我从这边。哦，我走过来。我就这样子就好了，我这样走过来就好了。转过来。哎，那你会给提示吗？你会给提示？哎，画几秒啊？哎，他已经给完了。哦哦，画几秒啊？那个也是30秒，跟上次一样。哦，30秒很久，很慢，啊不，很快哎。你会给提示是不是？是那个一个实况组，一个实况组的名字，名字一个实况组，你们要猜那个人是谁？好，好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喽，开始。那杰林画的我们可以看吗？他看完让我们猜啊。哦。哎呀，你有给观众们看那个吗？看题目吗？没有。哎、欸，那你们再转过去一次。他们聊天室要关掉吧？看好，你跟大家讲一下哦。好了吗，啾啾？还没，还没，啾啾还没，他还在给。哦。哎、欸，啊，聊天室大家不要把那个哦，不要把，不要捏答案，不要聊天室关掉好了。我们可以转了吗？嗯。好了。有。是。可是没关系啊，他们一定会讲。30秒到了吗？我画完了。来，到到到到到。嗯，好了、喔。嗯。来喽，小帅哥。是什么东西啊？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香蕉。我知道了。实况组哎。哦。我不应该是他。为什么他要穿花花的衣服啊？我知道，我大概知道是谁。是男的女的？我在卖弄风骚，小朋友这个叫做卖弄风骚哦。18岁以后才可以娶哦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再去。我好了。等他们三个写好，我们就可以开聊天室，对不对？好。康妮好了吗？好烂啊！你们真的很烂、啊。没人猜对吗？你们真的很烂哎、欸，这么简单，怎么那个哦？你看大家都知道答案，只有你们不知道，你们是不是智障啊？哎、欸，你自己看，我画的很像哎、欸。不是啊，因为像哎、欸，我本来画花泥金，我以为要穿那个龙袍。后来我觉得画他今天的样子，我还故意把花画这么多给你们发现。我觉得你画传离经，我那个，哎，我会做往男的方向。我画传离经哦。我想说哪个男的穿花衬衫？不是，为什么是丁克、啊？因为我以为是龙袍。花哎、欸，那是花。花欸、我以为是龙袍。OK 吗？哎呦，那你回去，好，你去看答，你去看答案，我们三个猜。哎呀，观众都知道答案、啊。你们都不知道，节目效果，节目效果，哎，我的，我节目效果，我觉得我看到了，哎、欸，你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哎、欸，康妮看到了，欢迎你，欢迎你，看没到，我看到了，换换，欢迎你，欢迎你，欢迎，换一个，哇，没梗，哇，你也太快就没梗了，哎、欸，小心小心，其实我们都是猜实况图嘛，没有没有一定，好好，可是我不会写。这是什么字啊？不会写零，哦好，不会写那个，国文要回去重修了。好了，好了，我们可以走过去了吗？可以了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的是。哎，小天师要关一下。小天师关一个。哎、欸，这很难哎。拜托，不管难还简单，你们还不会猜测。开始了哦。没关系，就多给你几秒啊。是猜什么东西？一个猜什么？人名。人名啊。一个有名的人。名人好，你要说一个范围，比如说政治圈、演艺圈、运动圈、运动圈。玩运动圈我没认识几个，指定了。电竞也算在你的运动圈里面。电竞也算。嗯，没有啊，电竞不算啊，电竞我们随便。好。好。运动圈。还好啦，运动圈应该就那有名的也是那几个、啊。5、4，这超难。我也只认识一两个，指定。1，好。但超烂的。
我还不敢骂脏话，因为超懒。身体先给小帅哥看。你给小帅哥看。你不要学接应。这什么啊？这什么、啊？有腰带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露比。这最近很红。露比太棒了。这个话太烂，不敢面对镜头。完蛋了，是不是装水？这梗最近很红啊，吉林。是这样拼啊？陈茂，我真的不知道哎、欸。真的吗？嗯。而且我刚刚本来想要猜另外一个，他不是绑腰带的。算了，我还是忠于原作，反正我知道答错了。你干嘛？哎呦喂！Ruby，Ruby 怎么了？不小心滑一下。好了。好，好，一、二、三。是这样吗？我写林书豪，这边写橘子。橘子，橘子啊，那个橘子啊。哦，你说那个橘子啊。答案是庄心的。耶、yeah~ oh~ 欸。你是看这个还是看这个？欸、他是谁啊？对不起，我很怂哎。庄心呐。就最近突然就是你的影片看一看，突然有一个摔跤手跳。庄心啊，庄心啊，嘟嘟嘟嘟。然后对对对，他叫庄心啊。那个摔跤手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他是谁，对不起。好看你。好。好，该我要去偷看题目。你是看我画右边那个腰带，还是他肚子上的腰带？我是听他讲腰带。先看人、啊，腰带，我看到腰带，可是我一直想看到腰带，我就想说摔跤手。然后最近比较夯的摔跤选手是他。哦、欸，我们是要转过去，对不对？对，要转过去。啊？这不仅有点不碰。啊？啊？啊？我是想要裸画。啊？什么圈啊？范围？什么圈？difficult 什么圈？就哪个区域啊？什么圈？洋葱圈哦。哦。哎，这个关起来。卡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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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人物哦。好。他不知道怎么画的，一定很。因为卡通人物通常特征都蛮明显，比如说什么小叮当啊，你就画、啊，你就画圆圈、圆圈、圆圈。审美就画的手啊，很大只啊。我觉得审美画眉毛粗一点会比较明显啊，不行，那跟那个这个跟小李很像，不是跟蜡笔小新也同步。蜡笔小对啊，蜡笔小新粗眉啊，我发现很多卡通人物都粗眉。哎，好像是，因为只有美型的东西才三十秒而已，对不对？那我随便画了。三、二。好，看你给摄影机看，自己看的会很好笑。等一下，他是什么？王酱饺子。没有，你要看那个漫画名称吗？是主角名称，是角色名称吗？作品的名字，作品的名字。还不错啊，我觉得画的蛮清楚的。因为我的笔哦，对哦，对不起。好了，等一下，我的答案为什么跟身体有那么大的落差？等一下，哎，你看到？等一下，为什么？这代表年代的落差、啊。结果没，结果我又是我不一样了，完了。又是我不一样，是这个啊，因为我看有生鱼片啊，哪有生鱼片啊？不然呢？会搅，这酱汁还用打？好了，酱汁哦，我还以为是那个虾啊，然后生鱼片寿司啊，然后配酱油，这是中华一番吗？对，因为有酱汁、啊。好了，下面一位，我真的笨。节目效果，节目效果。他一直刚摸摸你，瞬间说我很笨，我真的很笨。我想说，哎、欸，我们要怎么记得？好，我等一下。好难哦。好好，可以转哦。好了吗？哪个圈？哪个圈？演艺圈。演艺圈。演艺圈哦。等一下，我想一下，再让我想一下。
你想两个小时也是没关系的。哎呦，小心小心。好，开始。这样你也呛到？不是，刚吃然后不吸附太大力。刚进来的朋友，我们现在正在玩的是我画画套抢不信你来猜。现在的画画选手是由 Ruby 担任。我觉得应该没人猜得出来。啊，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什么啊？哈哈哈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哎，小心小心！没有没有，不小心弄到。他画的有像吗？一点都不像，看他们笑成那样都知道一点都不像。要不要再给你三十秒，让你重画？好啊。哇！你那个很像某个模组做出来的烂游戏，很像那个啊，很像你买的天透明人。对。等一下，让我想一下，我要怎么画啊？哎，这个椅子真的坏坏的。他左边会晃，会晃，会晃。被K到。什么啊？番茄人，笑。卢比已经用了十五秒在想怎么画画，然后第二次画还是一模一样。一樣那你画一样，你就多花两笔是有差。对啊。嗯。这是什么？演艺圈？演艺圈就是艺人啊。什么啊？你在画？接到，接到，接到！你知道他补完，他剩下太烂。你是画那个《天空之城》那个？我还以为你画小杰。等一下，我真不知道怎么画。想一下。那《天空之城》那个。啊，把你画完，把你画完。就这样啊，我的人永远都是这样子而已。小八是不是？还是一样。小八是不是？决定猜小八，然后没有中，我们再换下一个人去画。刚刚那个比较像是，我要猜他刚刚画，他刚刚画的又让我立刻想到一个人。哎，小画家帽的艺人有谁啊？小画家帽有接近。好了，你好。香蕉。你写小八啊，小八。没有，没有，那一定要公布，换我去画。我天哪，换我去，那个卢比就你就那个就单就是，我就在旁边笑就好。对，在旁边笑笑。居然不是香蕉，我可以看到那个我。对啊。谁啊？我知道他一定会这样子，这个表情。哎，杰林翻白眼，所以是太难，还很难画，很难画。你自己看他，你自己看他表情。很红吗？红吗？红吗？很红。很红啊！很红。很红哦。好，知道了。好，来。可不可以让我画完？不要三十秒。可是我尽快把它完成。很红。很红。嗯。谁？很红？谁长那样啊？你刚刚根本就没有画任何特征出来，我完全看不出来是什么东西。对啊，第一个有啊，第一个有啊，就那个头那个，是大便吗？不是大便啊，你演艺圈有谁把大便粘在头上？啊，你那个很奇怪啊，栗子头，你那真的是发型还是发型？发型哦，不能讲太多了。发型谁那样啊？绿茶，谢谢。好辣！谁啊？有杰林画的比较详细一点，你们应该都猜得到。观众应该笑翻。他有什么特色？不是很红吗？不是很红。哎，我去撞到后面，这好痛。小心哎！只有杰林能了解我那个时候的心情。很红，但没有特色。可是他，糟糕，不知道怎么讲。
神秘的人物啊，是不是真的很神秘？刚我刚刚因为你们没有看到，刚刚观众有讲到一个特色。好了，好，一二三，哈，哦，台哥，你用写的，就不能用写的哦。我只写一个老字而已。特色啊，我还有画他的瞎子头哎，瞎子头。现在我就是想说，现在有腹肌啊，我真的不知道台哥。康林讲，那我真的不用猜，康林讲我才知道，是不是？就是台哥。对啊，就是台哥啊。观众讲他的歌什么？你画的演不像，他画的好烂的，你自己知道。演不像他，你根本就没有画东西出来，好。有啊，我头发有画出来，好不好？哪有啊？哪有啊？哪有？这地方已经画完，已经画了下一题。灵感不见了，你要马上记下来。完了，太好笑了。你要怎么换位置？不用，可以游戏啊，手游啊，加机啊，游戏人物啊，难一点的啊，游戏里面的人物啊。好，自己想个，你要先把答案给那个观众看啊。没有，要不然让观众一起猜。啊，让观众一起猜，那就可以把那聊天室打开。对，让观众一起猜就可以打开了，好吧？接下来都是让观众一起猜。对啊，对啊，这样观众也会有参与感嘛，对不对？等一下，我想一下，想一下怎么画。游戏人物，游戏人物，游戏人物。好。呵呵。还喝酒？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不要了，我觉得我节目效果已经做到了。没有了，我是本来就画那么烂。小时候就只有每一个科目，你们真的不是用甲乙丙哦，就是甲优甲，甲优甲，优甲，然后到美术那边就会是乙呀丙。没有，那是国小。小时候就有，可是之后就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。好，哼，快快快，好。野三，哼，啊，旁边那个是蛋糕糖。等一下，这是什么人物？游戏人物，游戏人物，游戏人物的名字吗？对，他是谁？游戏主角，游戏的主角，炸大楼吗？那五格是什么啊？那五格是什么？啊、那是蛋糕塔吗？不知道那是什么、啊。对啊。那下面那一坨是什么？这下面塌下来倒了，塌下来。我们是没答案啊，真假的啦？还是真题再补？再补的话，你觉得他已经画到几字？他很满意耶？我没有到很有自信啊。然后补一点点。接力一领一棍，还有多一支枪，有警棍跟枪。哦，我大概知道了。有警棍跟枪，那不是警棍吧？英雄联盟的人吗？不是，游戏的主角。好，主角，游戏的主角。咦，我知道了。警棍跟枪，德瑞克是谁？他们都在猜，我在看观众。德瑞克吗？德瑞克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是看他们写德瑞克，因为我们德瑞克为什么要那个塔要倒下来？要公布答案吗？哦，德瑞克。没有，他就是遗迹破坏者啊。哦，德瑞克，德瑞克是刚刚主角，德瑞克。有啦，他头发有画出来有没有？那个男主角，然后拿一支玩具枪。哎、欸，重点是这个、啊、他补了一支枪之后我才想起来，因为他刚刚有拿玩具枪，对吗？他刚不是补玩具枪，他画很丑，对，因为我刚太赶，不是说很丑，说他画一笔而已，像吧？这个遗迹破坏啊，很像，很像，对
想一击这个是什么比萨斜塔之类，然后倒了啊。比萨斜塔，你也画斜的吧？啰嗦啦，换谁？换康妮。我换我。你去那个位置好。好。哎，不用，就跟观众一起猜啊，不用动啦。好啊，那这个回归原，你建议你做这个好了。好。哦，对，归观众。然后我自己出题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自己出题。还是我出？你出好了。好，去哪？那自己画就画。自己画真的自己出真的不太。对啊。那就是给那个观众你看。因为你会很满意自己的答，自己画的。别人真的是不知道你在想。哎，我可以吧？我一个节目的名称。节目名称？哪一个节目？很想问他都是网络的，可是一问之后他可能距离就范围就太小了。好，我开始画了。观众吐槽说那个不是麻花卷，那是什么塔啊？什么塔？那个名就是蛋糕塔，就是那种人家结婚典礼在用的那一种，很高，然后新娘跟新郎就这样手牵手，然后这样子把它跨下来。可是他自己倒了啊！啊。好，电玩抱抱啊！你就是电玩抱抱，我是看到坐的位置，坐的位置。电玩抱抱，对啊，因为看我，然后看气球，要电玩。我是看到气球，看到这个坐的位置，对啊。气球 ，PCP， 我觉得炸弹抱抱，这个 PCPS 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电玩包包，电玩包包，你把微软放到哪里去了？包包 ，PC 啊，包包包，啊，这个是电玩包包，包包包，对。换卢比去，卢比去，快点，还有两分钟。好，你一分钟的话，我们还可以那个再玩一题。好。对我来讲很简单了，可是我因为我画画技巧的关系，我不知道你们看不出。招式名称，招式名称。可是我又没有背，不会啊，我又没有玩快打五，连 LOL 都不一定有背了。LOL 我们都说 QWER， 没有人在讲招式名称了哎。招式名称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啊！波动拳，哎，是不是？这样就很快啦。嗯，只是我手画。提示太厉害，对，那提示太厉害。对，因为你说招式，就会让我想到电。如果不提示，你们看得出来是什么东西？看不出来的。你正在煎一个蛋。老师说真的看不出来。不知道在干嘛。两只手啊，波动拳啊。我刚刚以为是那个气。因为他不是说是那个吗？招式，我以为这是气，然后为什么气下面还有一个气呢？然后再出去又一个更大的气。哦。还要出这个题吗？不然我们就差不多来聊个天顶哦，要吗？你们聊天聊完好了。好啊。有什么好聊的吗？各位？没有什么好聊的。没有，都好可以。吃太，大家零食吃太多，那个脑子暂停思考。真的脑子暂停。哎，我等一下。等一下回家我就要立马睡觉了。我今天去给人家洗头，完全是因为我等一下回家不想洗头，因为我洗头就是要吹半个小时。嗯，然后因为我等一下要坐第一班高铁下南部拍片，所以我就是等一下回家卸完妆就很废的，直接就是睡觉了。对，然后但我怕我睡不着。我觉得今天睡不着，通常这种情况都会睡不着。对啊，所以我想要去买那个，我想要去药局说我要等一下要坐长途飞机，请给我可以睡很安稳的药。肌肉松弛剂，肌肉松弛剂对我来说已经没有效。你就找吃到没效哦？不是，是我买各家都没效。你就找威力跟你一起回家，然后叫他一半帮你敲晕就。为什么要跟他？他在跟我回家路上，我会先杀死他。应该没有办法，就没有办法。一帮敲晕比较好睡啊。啊，已经十点了吗？十点零三分，了、哦，已经十点了。嗨，感谢大家今天收看我们电玩抱抱，然后记得去帮那个干爹 Hi-Virus 按个赞，然后去参加抽奖活动，不要忘记我们 X-Men 的投票。是的，然后呢，想要
我们去你们学校，然后出外景的朋友也欢迎大家来新到麦卡贝的粉丝团做报名的动作。那今天感谢我们 Rocket 赞助播出 ，HiPlay 赞助播出，明天同一时间准时跟我们赌蛋专家的，拜拜。